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，梦给他等于梦中了一切，等于将风和向抛掉，遗失了自己。梦给他等于梦中了欢喜，等于将心灵也锁住，同苦痛一起。从来只有他可以令我欣赏自己，更能让我去用爱将一切平凡事变得美丽。记住，从此永无尽期。志伟要赞一赞你 ，thank you。除咗你开头有一粒音 sharp 咗少少之外， yes。 你唱歌进步咗 ，thank you。声音嚟得实正咗 ，thank you。成件事好有心思，开头嘅嗰啲西班牙吉他好衬忘记他呢首歌。我好中意呢首歌层次感同埋你哋嘅新鲜嘅演绎 ，good job。多谢 Tim sir，thank you 老师。心思非常之有咁。因為一路彈吉他一路唱是絕對不容易的事。Venus， 你唱頭一半其實可以輕一點，因為我記得是關淑怡是不是唱的那首？是。哇，她真的在你耳朵邊很 sexy 的那種感覺，是會襯一支吉他多一點，到 rhythm 入了呢你就可以給多一點 power。那劉志偉，你那些和音呢其實都跟她都 blend 的，但我略嫌你前得滯，你很多時候搶了她，你可以再 lay back 多少少，或者褪後少少，俾翻佢個主音。但係咧，你唱歌真係都進步咗好多嘅。Thank you。你兩位唱歌咧係令我好擔心嘅。劉志偉，我覺得你要可能要落啲功夫，用鋼琴練下你啲音，因為呢隻歌好多聲部入邊，如果你嘅音稍為唔準，就會將主音都會拉到覺得歪歪地。還有一件事就是知曲兒小姐，這首歌是關淑怡唱過，原唱應該是鄧麗君。關淑怡和鄧麗君唱歌的特色是氣音，而且他們的尾音是很那個中文有四個字叫做語音繞梁，
忘记他。这个尾音要俾翻，唔可以断嘅。忘记他，咁冇咗嘅呢只歌。Thank you 老师，以后会记得噶啦。我系好失望，因为呢个 pitch 完全唔夹，和音又走音，或者我对 Venus 嘅 expectation 高，系低过我嘅 expectation， 所以我一定要讲。之曲二啦，选择咗智慧，亦都充分利用咗好聪明啦，利用咗咧佢吉他。咁另外一样嘢啦，猪肉在前嘅两个版本都太劲啦。邓丽君的版本、关淑怡的版本，而你哋喺呢两个咁经典的版本之下咧，都可以创出呢一个咧比较有啲 flamingo、有啲欧陆色彩嘅风格啦。咁我觉得呢一个嘅尝试咧，系值得去俾啲鼓励嘅。